大家好，我是 SDSU CISA 人事部的宋佳悦，在这里祝大家元宵节快乐，学业有成，不要总是为了学习熬夜，注意身体健康。Hello， 我是 CISA 组织策划部的王硕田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在新的一年里更加幸福，男生更帅气，女生更美丽。大家好，我是 SDSU CISA 组织策划部的徐春旭，在这里祝大家元宵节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 SDSU CISA 组织策划部的张天琪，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大吉，鸡年吉祥。大家好，我是 CISA 组织策划部的张志成，在新的一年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并且学业有成，门门拿 A， 祝大家新年大吉。大家好，我是组织策划部的在新的一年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学业有成，身体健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CISA秘书部的周诗雅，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在新的一年里学业进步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，一切顺利。大家好，我是 SDSU CISA人事部的朱元桥，在新的一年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科科拿 A， 元宵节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 SDSU CISA 的 Eric， 我来自外联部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大吉大利。大家好，我是川彩部的 Melody， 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大家好，我是 CISA 秘书部的 Nicole， 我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吉祥如意，鸡年大吉。大家好，我是 SDSU CISA 组织策划陈伟华，祝大家在2017年心想事成，学业有成，一切顺利，然后 GPA 4.0，谢谢大家。组织策划部队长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然后祝大家新的一年天天开心，然后门门拿 A 哦。大家好，我是组织策划部的沈存存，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恭喜发财，鸡年大吉嘛。大家好，我是宣传部的西西同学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新年快乐，学业有成，都能完成自己的目标，朝着理想更进一步。大家好，我是西夏宣传部的蓝静，新的一年里呢，在这里祝大家一帆风顺，二龙腾飞，三阳开泰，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方来财，九九同心，十全十美，百事如意，千事吉祥，财源滚滚，身体健康。大家好，我是 SDSU CISA 宣传部的冷静阳，2017年祝大家身体健健康康，学业顺顺利利。大家好，我是 SDSU CSSA 的刘军龙，我是副主席，在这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今年大吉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第一次的李文，在新的一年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能够酒店能够开开心心的。大家好，我是 SDSU CISA 组织策划部的宋浩文，小名叫宋哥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吃好喝好玩好学好，新年快乐，元宵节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圣地亚哥州立大学中国学生学者联谊会 SDSU CSSA 现任主席马传义，在新春佳节之际，我与 CISA 全体同仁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今年大吉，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，学